好吃吗，姐？很好吃，很嫩。放过夜市的羊肉串几乎都不会 NG，纯属就是马来化牛奶，真的很纯哎，很新鲜吗？很新鲜，刚按压出来的味道。这家臭豆腐也是我们每次来必吃的，豆腐是黑的吗？是黑的哦，不是做黑的哦。它热热的，然后味道很重，而且里面又有蛋，它又有葱、酸菜，好吃吗？非常好吃。哇，这个鱼，来吃哦，很 juicy 哦，赶快吃了。你在外面的餐厅一条这样350块台币是吃不到的。我每次来康乐夜市一定会来这边买水果，又新鲜又好吃。老板送的哦，苹果吗？怎么那么小一颗？放包包就可以吃了，而且真的很脆，很好吃哦。